主后2024年12月初7，每日是咱讲读经，真正实行律法的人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，罗马书第2章12节到16节。外邦人无摩西的律法，若犯罪嘛未受律法外的审判来灭亡。犹太人有摩西的律法，若犯罪未照律法受审判，因为毋是听律法的人伫上帝的面前是义人，只有实行律法的人才会互上帝宣判做义人。无律法的外邦人，若照本性遵守律法的规定，因虽然无律法，家己就是律法。安尼表示律法的要求有刻伫因心内，因的良心嘛正实，因的心思有时家己责备，有时家己辩护。安尼，伫迄日照我所传的福音，上帝会通过基督耶稣来审判人允捌的事。真正实行律法的人，我个人真介意诗篇119篇第10到第8节，行为无通指责，生活遵行上主律法的人，即款人真有福气。听叹上主的教示，专心祈求伊的人，即款人真有福气。因无做不义的事，有遵行伊的道路。上主，你将你的律例命令阮，爱阮确实遵守。愿我的所行所做，确实有伫遵守你的规例。我重视你一切的诫命，袂抵到失败见效。我学习你公正的判断。我要诚心感谢你。我要遵守你的规例，今日绝对毋通放杀我。今仔日的经文也具有相款的意义，和诗篇同款提醒咱，遵守上主的命令，毋是嘴呢讲讲咧就煞，是爱真正去实践。伫原住民的文化中，拢有以传统规范。细汉的时，阮老爸常常提起传统的道德伦理规范。虽然伊迄时已经是基督徒，犹原真看重阮的传统规范。伊常常严严劝诫阮，言行举止爱端正，爱敬重长辈，行事为人爱诚实等等。但是今仔日，袂少原住民误会传统规范，掠做透过抬猪仪式就会当解决人的罪行。毋过，抬猪仪式了后，还过着违反传统规范的生活。现今抬猪变甲泛滥，实在是藐视传统的价值啊！保罗强调，咱无应该诚做干那听律法的人，是爱诚做实行律法的人。回头看咱的信仰团体，是毋是也亲像保罗时代的人，介意用真济铁理为家己犯下的罪行辩护？介意辩论的人，常常掠做家己真聪明，就诚侪傲慢的人。现代人利用真济社会学说来掩盖家己的罪行，但是这会当拯救人的性命无？咱知影答案是否定的。伫今仔日的经文中，保罗特别讲到一群人，因的行为显明律法的要求是写点因的心念，因的良知也证明这是对的，因为因的心思意念有时阵谴责家己，有时阵为家己辩护。因虽然无摩西的律法，但是当因本着天性做了
下伫律法的事，因就是家己的律法。相反，过去原住民本着天性做下伫传统规范的事，虽然还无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，还照着内心的良知和传统规范约束家己，免致犯罪。照保罗所传的福音，伫末日，上帝要照着基督耶稣，针对人心中的冤屈实行审判，因为伊知影咱心内的善甲恶。开讲节的来临，个人认为是要互家己安静的时刻，除了重新反思信仰价值，也通反省社会的价值观。以外，咱也通思考家己是毋是过度追求社会潮流，导致干那介意听道理，毋愿意伫生活中来行道理。愿咱转来到圣经的教示，真正实践上帝的真理。默想，我是内外合一的基督徒是无？我愿意向主陈明心中的错误无？我是内外合一的基督徒是无？我愿意向主陈明心中的错误无？咱来祈祷，莫有慈悲怜悯的主啊，求你帮助我，成做一个追求真理的基督徒，将你的话语放踮我的心中，免得我得罪你。圣神啊，求你互我有一粒清气的心，互我行事做人会当遵照你的心意。奉主耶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